家好，欢迎来到三味书屋，我是志恒，每天为您提供新内容。不知各位中老年朋友们有没有注意，每当很冷的时候，我们总会下意识地搓搓手，还别说，通过搓手这一个小小的动作，不但能帮我们暖身，还有着很强的养生保健效果呢。我们的手心经脉汇聚，穴位遍布，专家说天冷时搓一搓，不但能摩擦生热，预防冻疮，还能促进人体血液循环，养心降血压，健脑益智，真是随手就能养生啊。不过想要养生，不只有手可以搓呢。素有人体三大保健特区之称的背、腋窝、肚脐，还有额头、面部、肘关节，都可以没事搓一搓，拍一拍，冬天护好它们，既保健又养生。一、拍腋窝，治疗肝病、心脏病。两腋主要走四条经脉，肺经、心包经、胆经和心经。肺经出了毛病，比如肺气被壅滞的话，会出现烦心胸满的现象，这属于阳邪，就是上壅而不降的象。心包经位于下腋三寸处，如果这里出现腋窝肿胀，就是心包经出了问题。腋下还走胆经，胆经出现毛病以后，有的人会出现严重心脏病的感觉，叫心胁痛不能转侧，就是连睡觉转个身都很难做到。这种病一般还伴有口苦，且喜欢长吁短叹。如果腋下长了一堆东西，也是胆经被郁生发不起来的象。心经会造成整个手臂的麻痹，手臂冰冷，活动不方便，同时感觉咽喉特别干燥，想喝水。手臂前缘走的经脉分为上中下三个部分，分别是肺经、心包经和心经。手臂前缘的上部由肺经所主，一直通到大拇指，达少商穴。中线走的是心包经，通到中指；下线走的是心经，通到小拇指。所以在人的五指当中，大指走的是肺经，中指走的是心包经，小指的里侧走的是心经。比如日常生活中有些人常有掌中热的毛病，这一般是跟肺经、心包经或者心经有关。肝有邪聚于两腋，使心经受损，平时所说的气急攻心，实际就是肝火滞留于两腋，阻滞了心经气血运行，人就会导致一些不理智的行为，严重的危及自己的生命。生气不但是伤肝，还伤心。一、解郁闷。拍心包经，首先要掐住腋窝下心经上的极泉穴。如果人经常郁闷的话，就有可能在腋窝下长出一个包来，这是心气被郁滞的象。把极泉穴弹拨开了以后，就能逐渐化解了包。如何衡量是否弹拨到了极泉穴呢？当我们弹拨腋窝下的一根大经的时候，出现无名指和小指发麻的情况，就是弹拨对了。然后在这里多弹拨几下，同时用空拳沿着手臂的中线慢慢地拍下来，就能够化解心郁，痰中也是解郁的大穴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如果我们被气着了，经常会不自觉地拍打自己的胸膛，实际上这就是拍打痰中穴。中医里认为，心包主喜乐出焉，就是我们的快乐都是从胸口的痰中穴这里出来的，敲打痰中穴还能提高免疫力。人只要一生气，经脉肯定会堵塞，轻拍两腋后可以治疗人发怒后
气滞血瘀、运行不畅引起的胸闷、气短、心悸、心悲欲哭、多疑、手臂胀麻等症状。拍打极泉穴还可以令人快速平静下来，不会那么容易急火攻心了，同时也可以将虚邪拒之门外了。二，治肝病、心脏病。平时我们所说的气急攻心，实际上是肝火滞留于两腋，阻碍了心经气血运行，不仅伤肝也伤心。人因气急攻心产生昏厥时，可以弹拨极泉穴。极泉穴位于我们的腋下，我们平时在哄小孩时，用手一挠胳肢窝，孩子就会笑个不停。其实这正好刺激到了他有痒痒肉的极泉穴，动了心气，而心主喜，所以孩子会开心地笑起来。极泉穴不仅有宽胸理气的作用，还可以快速回阳，引血上行，使头脑快速清醒。这个特殊的治疗手法就是弹拨和拍打。遇到生气后心胸气短时，就可以用四指在腋窝正中轻轻地弹拨。我们在弹拨时候能明显地感觉到有一条青筋，这条筋的正中就是极泉穴。极泉穴可以治疗人生气发怒后气滞血瘀、运行不畅引起的胸闷、气短、心悸、心悲欲哭、手臂胀麻等症状。此时弹拨极泉穴可以增加气血的流通，使人快速平静下来。日常保健时，我们用不着在极泉穴那儿费那么大力气去弹拨，只需要轻轻地拍打即可。平时弹拨拍打两腋下，还可以预防和缓解冠心病、心绞痛等心脏疾病，这相当于我们随身携带的速效救心丸。二，拍肘窝，拍散心肺邪气、病气。肘窝部位刚好是心经、心包经、肺经三条阴经通过的地方，如果这三条经的气血一旦运行受阻，无形中就会伤害到心脏与肺，引发这两个脏器的疾病。古人认为心肺之邪流于两肘，肘窝部分实际上还藏着两个穴位，一个是肺经的池泽穴，一个是心包经的曲泽穴。尺泽穴有清宣肺气、泻火降逆的作用，对口腔异味、感冒、扁桃体发炎、咽喉肿痛、便秘、腹胀、口干以及咳嗽都有很好的治疗效果。曲泽穴有降逆、镇惊、泻热、宁心的作用，对中暑、平时有心慌气短的症状以及心肌炎、急性胃肠炎、身热、心烦、呕吐等也有很好的预防和治疗作用。通过拍打肘窝，这两个穴位同时也就疏通了，还不用费心去找穴位，一举两得。早晨起床后，在肘窝处轻轻捏一捏、拍一拍，找找是否有硬结或者痛点，如果有比较强的反应，就说明身体需要及时调理了，那就要有意识地增加一些拍打的次数，将痛点或者硬结拍散开。有的人也可能摸到痛点，但是到医院里面却检查不出疾病，查不到问题并不代表身体没有问题。很多所谓的亚健康患者用仪器诊断指标基本都合格，如果不及时处理，大部分都会发展成疾病。三，拍拍肚皮，小腹燃脂，防三高。我们都知道，腹部是我们人体各大内脏器官的聚集之地，没事拍拍肚皮，揉揉肚子，不但可以加强内脏器官的代谢功能，畅通血液循环，预防三高，还能促进消化，燃烧腹部脂肪。饭后没事拍拍肚，消化畅通，便秘消。
平时没事拍拍肚，代谢燃脂，小腹平。除此之外，肚脐作为人体的三大保健特区之一，人体的不少穴位都汇集于此。没事多按摩按摩，不但有助于改善脾胃功能，对胃胀、腹泻等胃肠疾病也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小腹按摩法，双手互搓，将掌心搓热，右手掌心按在肚脐上，左手掌心按在右手上，按揉小腹，先顺时针做五分钟，再逆时针做五分钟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建议大家一定要发给身边所有的中老年朋友们看看，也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。和志恒相约，每天不见不散，我们一起成长，一起幸福。